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们的视频。哎呦，老爸过来，大哥来了，老妈呢？老妈对嘞，在上面的吗？妈，起饭了。今天老肥的车请买回来了，新车买回来了，然后老肥在那做了几个小时的菜。哎呦，那厨房好热，做了一大桌丰盛的菜，然后呢，大伯，还有鱼塘哥哥，还有我们这两家人一起来吃个饭，庆祝一下。其实很多人有时候比较误解，我们这个地方有一个风俗，他们比较误解的是什么？就是说，哎呀，买个车还点鞭炮啊，什么七七八八的，然后说好像多炫耀一下子。其实这个不是的，我们这里的风俗就是，假如你买了车，然后我知道了，我跟你关系好，然后我就会拿一个鞭炮，去你家去给你放庆祝，然后，主人家呢也会做一桌子一两桌好吃的这个丰盛的菜招待一下客人。还有开始放鞭炮过去是不用打红包的，这是一种礼仪，也是我们这个地方的一个风俗，并不是说哎呀买了个车放个鞭炮好像全世界不知道一样，这个是一个风俗，大家希望大家呢哎也能够了解得到，对不对？我现在叫一下我妈吃饭。很多人都讲都没见到你妈妈去吃饭了吗？你看他从那个碗就走过来了，去吃饭了，是吧？哎，我们这个现在准备开始吃饭，来这里吃饭呢也是祝老肥啊这个红红火火，一路平安，越来越好，事事如意，万事顺心，是吧？好，我们现在就吃饭，看一下。好嘞，哎，好，今天好热闹啊。我好意，哎呀，没看到我这几块腹肌。你要脸吗？你腹肌？怎么腹肌啊？有什么用？还不是一个吃烤鸡要？老肥拿一大，老肥，拿多少公斤牛？我15块，15块，一斤。我有两件。吃饭了啊！吃饭，这是老肥做的菜。不要说饮料行不行？饮料，你意不意？耶！现在不意，现在不意。虾、鸡、鸡鸭鱼都有了。啊，都有。吃饱了。来，恭喜老肥！感谢啊！红老肥，感谢西瓜 TV 啊！我不喊你，我给你们就鞠躬，知道吗？够了，进。风雨的悲哀，昂昂流着眼泪。我一，不要唱了。不是人家舞女泪，是老肥的专属，好不好？好吧。唱着老肥的歌干什么？老肥的。好不好吃的饭？好像。减肥又跨越了，又后退了一步，是不是？嗯。这个减肥计划是不是又退了一步？嗯，又涨了。吃饱再吃鸡。哎，吃饱再吃，管了这么多是不是？就是，吃饱再吃。啊，丝瓜没有拿下去。哎呦！拿去冰箱冰去。你看我发现了什么东西？拿去冰箱去冰。哎呦，好彩！你上来，你能看到。检查一下，看看有什么东西在，看没有掉下去的。哎呀！看看有没有钱。好舒服啊。都没有的，你这是在干嘛，阿姑？我在找钱，看看有没有的。阿姑疯了，我看看有没有钱掉下来的。完了，阿姑疯了，看老肥在那边陪堂哥、陪大伯他们喝酒，我不喝酒，热死我了。我吃饭吃很快的，我就下来拿西瓜去冰嘞。哎呀，等一下还有的吃吗？反正我减肥了，我不想吃西瓜。看这种菇，刚刚喝了啤酒都。有一点醉了，这种菇卖了也不值什么钱。你神经了，人家老爸就知道喜欢。哎呀，生活平平淡淡，简简单单，老肥高高兴兴，开开心心，人生又达到了一个小巅峰，好嗨哦，是吧？希望老肥以后越来越好。就最希望的还是他能够有一个女朋友吧，找一个老婆早点结婚。那天买车，昨天买车的时候，我悄悄看了一下老肥的身份证，告诉你们是哪一年的哈，87年，多少岁？87年多少岁？
32岁了，我还没有老婆。回去这个事情我要跟他张罗一下，还有这个有谁看上老肥的改脸，现在老肥车也有了，什么也有了，是不是？就差一个媳妇儿，这人生就已经完美了一大半了，好吧？好，咱们今天这个视频就不八卦了，就先到这里吧。等一下，让老肥高兴，我也过去看一下吧。好吧，那个喜欢的朋友可以点击关注一下老肥，我是峰峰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打开西瓜视频，点击头像进入个人主页，点击我要加入，加入我的粉丝团，加入成功后将获得粉丝团专属勋章。